过度，打了1.5毫升镇定剂。好，医生，他中弹了，你帮我看看，怎么样？医生，快把仪器推过来。太酸，现在去码头，把那几个歹徒的尸体给我看好了。那黑衣里面穿的是民团的制服。 被人发现可就麻烦了。好的，我这就让老傅去码头，跟我走。